预备起。奇葩系列之减肥那些事儿。夏天又来了，又到了胖瘦立判的季节，同学们你们还好吗？反正当我看见别的姑娘细胳膊细腿，而自己的腰粗的像六人合抱的大树时，我就感觉这个世界不会好了。瘦姑娘就是身上套个麻袋也是巴黎节拍范儿，胖姑娘就算一身名牌拎七八个驴包也是大包小包赶春运的。这世界总是对我们这些台风刮不跑的胖子恶意满满呀。自从几年前我开始了光长肉不长脑的进化过程，我就学会了在夏天长衣长裤遮住那些汹涌而出的赘肉。有姐们夸我，哎，楚楼你防晒工作做得不错呀。我呵呵一笑道，身材太差不敢露。结果另外一个哥们一语惊醒梦中人，怕什么呀，你这么胖录了也没人看啊，录了也没人看啊，麻蛋。哎，我现在呢真的很苦恼啊，因为我每天就知道吃吃吃吃啊，肚子饿了要吃，没事做要吃，玩游戏要吃，看电影要吃，早饭吃完吃午饭，午饭完了下午茶，下午茶过后吃晚饭，晚饭完了还有夜宵，开心吃一顿，不开心吃一顿，吃吃吃吃，钱包越来越扁，体重却越来越重，我现在都不敢上秤了，就怕嗝屁啊。赘肉一多，人一胖，年纪轻轻就做三高人群啊！对象嫌弃我，室友嘲笑我，狗都不理我，感觉自己都不能再爱了。都说最真实的自己才能遇到最对的人，可前提你要是个人啊，都胖成元宵了，谁爱你啊？一身五花膘，买衣服人都给我介绍防辐射的、孕妇装呢。还有那些天天跟我炫耀吃不胖的王八蛋们，祝你们在平胸这条路上越走越远。今天看了一下自己小时候的照片，瞬间就想通了，罗马不是一天建成的，小时候就长着一张铺天盖地的脸，长大了能小到哪去呢？但其实我今天想吐槽的不是我的脸，而是你妈呀，脸大什么了？脸大有你们洗面奶，脸大我也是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啊，脸大共和国也不给我特权啊，我脸大你们脸小啊，都是万花丛中一点绿，大头娃娃一家亲，谁笑我谁啊？我脸有那么让你们移不开视线吗？三天两头黑我，锥子脸黑我我也就忍了，你自个儿顶了张大饼脸还笑话我，不羞耻吗你？大脸不是该团结起来对付小脸吗？笑话我你算怎么回事啊？都滚啊！